来，大家鼓掌，鼓掌。快往前，哎，往前面停，往前面停，哎，往前，好，哎。哎呦，哎呀，欢迎！哎呀，欢迎！张主席一路辛苦啊！来，里边请，里边请。里面走，好，里面走，大家好，里面走，别冒急。来，里边请。这2年呢，你们万家庄发展得很好。接下来呢，请你们万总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万家集团呢，今年比去年同比在盈利方面增长了15个点，啊，您也知道现在传统行业不好做，我们也经历了。至于这个保健品厂方面，自从我们改变了销售的思路、宣传的方案之后，收益还是非常可观的，在这个材料里也都给您写明了。其他的方面还是请万书记啊给您再介绍介绍。哎，老万，咱们这个张主席带队啊，也很辛苦啊，主要是来考察我们的啊。那个咱们在这儿谈呢，都是纸上谈兵。哎，刘花，茶也都准备好了哈，准备好了，随时准备迎接检查团啊。放心吧。啊。喂，哎，李老师，你们什么时候到啊？哦，马上就到了。哦，行，那我马上就过去。哎，秀玉啊，秀玉，哎，真是怕啥来啥。水村现在就叫我过去，这边就交给你了啊。哎，嫂子，我真不行。有啥不行的？你忘了嫂子跟你说的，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你行的啊。哎，嫂子，那我搞砸了怎么办啊？有啥砸的呀？客栈经营好坏又不是靠你说了啥。再说你也不用在乎领导对你汇报的评价，咱实事求是就行。我现在得走了。我发言稿呢？啊，谁看到我发言稿了？你看，这村民多热情。好，这个呀，得跟您说说，这个呀是我们这个自己的这个保健品厂的一个产品。对，这姑娘都是我们村的。咱没那么多钱啊，也请不起外边的明星给做。但是目前的这个销路啊，利润还都不错。来，张主席，慢点，还有台阶啊。这是啊，我们的第一家客栈。我知道，客栈主人叫何幸福。好，你是这个都知道。我有个朋友啊，是个作家，在这里住过。回去以后啊，对客栈和客栈的主人啊赞不绝口，还搞得我挺好奇的。所以啊，想看看这个客栈，也想要认识这个何幸福。一会儿就见着了。这个何幸福很要求进步，已经交了入党申请书了。欢迎各位领导来幸福客栈参观指导。里边请。好，请。好，里边请。好。这跨过了我们的幸福桥呢，就是我们的接待区。我们接待区里面，小心，我们的接待区里面有我们最新的展品，还有我们的故事墙。哎，秀玉，你嫂子幸福呢？这次不来接待客人呢？我嫂子有点要紧的事出去了。有什么要紧的事啊？啊，比接待考察团还重要？是，赶紧打个电话让他回来。哎，秀玉，电话我打吧，你带着领导们继续参观，我来打电话。就是先进屋，来，慢点，我走。何经理，有你在这协调，我们的工作效率提高不少。辛苦你们又跑一趟，谢谢啊。何经理，你怎么在这儿？今天不是评审团要去村里考察吗？咋啦？你今天咋没上班啊？我昨天夜班，白天倒休。郭姐，我接个电话，你带李老师他们去一下张奶奶家。哦，好，你走，往里那边。喂，啊，小万总，幸福，你在哪儿呢？水尾村呢？你跑那儿干什么呀？啊，评审团的人已经到幸福客栈了，你这个主任不在。我都安排好了，秀玉代表我接待和汇报，这一样的。那能一样吗？人家张主席专门说了，想认识认识你，能不能有点大局观啊？今天的事是个大事儿，是全村人的事儿，这是个集体荣誉，你心里有没有点谱啊？这样啊，你赶紧给我回来，否则后果自负。
花，哎，这些收好，下次啊还用得上。好，没事，小心。秀玉，哎，嫂子，评审团走了是吧？早走了。咋样啊？还顺利吗？倒没啥事儿，就是万书记有点生气。生啥气啊？就因为我不在？这到底是考察邢客栈还是考察我呀？算了，我还是去一趟吧。哎，你干啥去啊？我去村委会。我为啥不高兴呢？因为我们是让评审团的张主席带着遗憾走的。先前开动员会的时候，我就说过，评审团对我们万家庄参观考察，对我们万家庄意义重大。我们要表现出我们万家庄人的精气神儿。我也强调了，谁也不许给我掉链子，不许给万家庄抹黑。可偏偏就有人掉了链子，抹了黑。什么人这么大的胆子，就敢擅离职守，就敢拿集体的利益、集体的荣誉不当回事儿？刚有了一点小小的成绩就了不起了，就目中无人了。今天我要点名批评的这个人，就是这何兴福。虽然不是党员干部，但他是万家庄的村民。人人为万家，万家为人人，不仅仅是一句口号。每一个万家庄的村民，都要有集体观念，都要有大局意识。大家要接受一个教训，在座的都是干部。如果你们犯了同样的错误，我可就不是批评批评那么简单了。散会吧。记着吃药。好，走吧。哎，万书记，万书记，我知道您对我很生气，我这特地来找您解释一下。万书记，水尾村有12个孩子血铅中毒。血铅中毒？是的。这12个孩子查出存在不同程度的血铅指数超标。万书记，血铅中毒是会损害孩子的身体健康和免疫系统的，这可是关系到孩子们一辈子身体健康的大事儿，不能再等了，必须得尽快查明原因。专家，这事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啊，我这不是刚听他说的吗？你赶紧，你追着冒险，跟他一块儿把情况了解清楚了，跟我说。哎，好，哎，回头我也去一下水尾村，我了解一下情况。我怀疑是井水有污染，我已经叫了环境监测站的老师去采了水样。那行吧，那就等调查清楚再说吧。万书记，这都是我的错，哎。万书记，哎，慢点。哎呀，还是我工作做的不到位，可这血铅中毒这。咱以前也没听过，这就是真不懂啊！我也大意了。咱们先去哪家？那咱就近去刘大头那儿吧。这就一个宝贝大孙子，才3岁，这回也查出来这血铅超标。书记好。哎，你好。哪儿呢？这哪家？对吧？这拐过去就是了。哦，刘大头，大头，就这儿，来，在家吗？大头，哎呦，在呢，来，万书记专门来看看你啊，这什么进来了？快出去！你好好说话呢。什么万书记啊？我不认识大人物，我们全老百姓高攀不起，快出去！知道好歹，出去！哎，什么黑心烂肺的？一帮黑心烂肺的东西，就知道赚钱。你看你怎么说？哎，万书记我不是这套，我告诉你，这是好心。呸！哎，你行了。真是，哎呀，万书记他在气头上，你可别往心里去啊。
不理解他这。要不咱改天再去下几户吧？呀，来都来了，这一家都没问成情况，再看看。行，走。万书记、李主任，来，喝茶啊？好，谢谢。俺家也没啥好茶，别嫌弃，凑合喝哈。哎，不客气。找俺啥事啊？也没什么事，就是跟茂琴主任过来，想了解一下这孩子血铅中毒的事。是听说你们家孩子是最早查出来的。啊，不是俺家孩子，是严成家小强最早查出来的。哎，他跟您保健兵上还打官司呢，您不知道啊？是，不算他家孩子吧，俺家孩子算是最早查出来的。要说这个事儿，俺也是运气好，那天带着孩子去看病，就遇到你们村的何幸福了。哎，啥你们村，咱都是一家人啊！哦，是，一个村。那个万书记，你们村的何幸福那真是个好人啊，是他劝俺给孩子查血铅的。知道俺家孩子也超标了，就开始担心其他家孩子。这事儿，也跟你们领导说了，你们忙，都不管。可他怕耽误孩子呀，就自己张罗，这花钱印宣传单，又挨家挨户的做工作，还亲自联系了县医院。哎，最后啊，找了辆大轿车，把孩子们都拉到医院里去检查了。哎，你看这何经理多上心呀！哎呀，咱这村里大大小小这么多干部，俺就没见一个出头的。不是，这是平时是万书记工作忙，是我工作不到位，我检讨。这个确实我们这个当干部的没有做好。不是，俺不是怪你们两个，俺是想着吧，要是何幸福做村干部，那俺们农民就幸福了，是不？我给你们洗点水啊。哎。我这大晚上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坐着呢？吓我一跳。怎么了这是？出啥事儿了？没什么事儿，心里堵得慌。为啥呀？我一直以为万家庄跟水尾村合并，水尾村的人应该感到很荣幸，很感激。那肯定啊，他们必须感到很荣幸、很感激啊。可是人家根本就不买账啊！不买账？这人啊，得有一颗感恩的心，是吧？要么总说穷山恶水出刁民呢。说过的不止一次了，你是当领导的，别总刁民的。是，我这不是跟你聊天瞎说的吗？我在外面不会这么说，这么想都不对。我的意思是什么呢？自从水尾村并进了咱们万家庄啊，那水尾村有一半的青壮劳动力都不用外出去打工了，挣的还比外出打工挣得多，是吧？所有农户的这个生活水平也都有了明显的提高，村民福利这一块，该占的便宜他们一点也都没落下。你看啊，就说这个并进万家庄以前，他们水尾村有几家有车的呀？现在起码有10几户了吧得？哦，就这还不知足呢，还非要跟咱们万家庄比，有什么可比的呀？早就说好了的，先富帮后富。当初咱们创业的时候，先生支持，所有好的资源都先紧着我们。水尾村人家是吃了亏的，现在咱们把好日子先过上了，我不该回报人家吗？再说了，2个村合并，万家庄在土地、劳力上是占了资源优势的，这个你咋不说了？
你今天怎么回事啊？怎么还净帮着人家说话呢？你看看，我说你这个思想上有问题呢，怎么成了人家了？水尾村跟万家庄难道不应该是一家人吗？当家的就没有把人家当成自家人，难怪人家也不把自己当自家人。两个村合了，人心没和，我这个书记当的就不合格。这说的太严重了啊！我听说了，说你这2天天天在这个水尾村泡着，到底怎么了呀？是不是听到什么风言风语了？还是别人说你什么了，让你受刺激了？是受了刺激了，懒得跟你说了。专家，何信福张罗着给水尾村的孩子们做血前筛查，你问问他花了多少钱给他报了。咱们当干部的都不如一个普通群众，真够丢人的。哎，何经理嘛，我是老李啊。那检测结果已经出来了，井水确实被污染了。啊，那个检测报告啊，我给你快递过去了，一定要记着收啊。哎，好，谢谢李老师。对了，我想问一下，那个井水怎么会有污染呢？这个原因还不太好说，有可能是自然的原因，也有可能是地表水被污染了之后啊，渗入地下，引起了地下水源的污染。那您的意思是河水也有污染？但是上次检测，河水是没有问题的。哎呀，何经理，这一次的检测说明不了什么问题。万一这个水源过去就被污染了呢？这么跟你说吧，这个现在啊，我们搞水质监测的心里很清楚，很多的企业啊都跟我们玩捉迷藏呢。企业偷排啊，它已经不是个别现象了。那您是说，污水处理厂以前有偷排污水？何经理，我可没这么说啊，您可别害我。那我还说了呢，自然界本身就可能有铅污染呢。哎呀，其实我的意思就是说呢，一定要有确凿的证据，不然啊，谁说都不好使。那怎么办呀？查，必须查，一定要深刻的查，还要联合环保、卫生、疾控等部门一块儿查。但说句实话啊，如果没有确凿的证据，搞清楚这件事儿难度还挺大的。老李啊，水样已经取好了，咱们走吧。行，那你俩赶紧上车吧。这样啊，何经理，我还有别的事儿，就不跟你多说了。记着啊，收快递。好的，谢谢李老师。万书记啊，我听说铅中毒会影响孩子智商，我们的孩子以后会不会变傻呀？我们就那么一个孩子呀。万书记，还有这会不会有后遗症啊？我家宝宝得癌症，是不是也是铅中毒引起的呀？我们以后会不会都中毒呀？就是乱说啊，是好端端的，怎么会中毒啊？就是，我这都活了60多岁了，头一回听说。要我说啊，就是这污水处理厂造成的。在大建成，村里的孩子总闹毛病，这2年还越来越严重了。兄弟，这个话可不敢乱说啊，这得讲证据的。这个事儿法院不判得清清楚楚的吗？你说的这个情况不存在啊。是。大伙儿都先静一下，都先不要着急啊。万书记对这件事，什么叫不要着急啊？你们万家庄没事，当然不着急啊。要是你孩子中毒了，你试试啊。对呀，就是因为万书记重视呀，哎，还挨家挨户的走访，那说明这件事儿很严重呀。但是到底有多严重，我们现在都没有人给我们个说法呀，那能不着急吗？必须得说法。大家不着急，大家不着急，大家静一静，别着急，着急是解决不了问题的。这女的谁呀？何幸福啊！哦，她就是何幸福。我们已经问过医生了。因为我们发现的及时，大部分都不算严重，只要我们立即开始做排铅治疗，是不会有问题的，是会康复的。还有，咱们真的要相信咱们万书记，咱们万书记真的很重视这件事儿，一定会帮咱们尽快查清污染源，他一定会给咱一个交代。
这就还好，这样我说一句哈，我知道大家很着急，说心里话，我也很着急，这是一个天大的事儿。我们下一步这样啊，传家呀，台长，我看这样吧，咱们呢给所有水尾村的村民，不管是男女老幼，都做一次普查，凡是血铅超标的，咱们都积极治疗。自费的这部分呢，放心，由我们万家集团来承担，大家看好不好？那好吧，那我们相信万书记。好，那我们回去等你消息，万书记。好，我们等消息。我们一定也抓紧。谢谢大家理解啊，那就请回吧，请回吧。送送，送送。放心吧啊，有集团的啊，有集团在呢，帮你们兜着。慢走啊。这事怎么到时候这个程度了呢？万书记，我是来跟您汇报一下，井水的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确实有污染。孩子们的铅中毒，确实跟饮用井水有关。万书记，这事儿要不要上报到县里头？稍微等一下吧，这不马上开始普查吗？等普查有了结果，再一并的向上级组织汇报。哎，小万总，你说那个何幸福怎么这么事儿啊？哪儿都他想插一手，不，他算干嘛的呀？他呀，啊，上蹿下跳的他。上蹿下跳的倒是不怕，就怕他大嘴巴四处乱说，没事都能搅和出事来。现在到了这个创富村评选的最要紧关头，只希望能平平安安、顺顺利利的把称号拿到手，今年也算是功德圆满了。呀，我就是这个意思啊！你看，这都年底了，这么多的事儿，他净添乱的。你说，孩子们血铅中毒的事儿，会不会真的跟你以前污水厂偷排有关啊？哎呦喂，小万总，这不能乱说话啊！哎不，他们不是对那河水进行检测了吗？没问题呀。哎，再说了，铅这个东西啊，到处都有，大自然里有，而且这个孩子的书本文具里都有。哎，谁敢说是我们造成的？行吧，那就把这事咬死了，必须严防死守，绝对不能把这水盆子扣咱们脑袋上，否则的话，保健品厂完蛋，万家庄完蛋，你跟我把牢底坐穿，一辈子都完蛋。放心吧，上次打官司他们没占到便宜，这回也一样。你的意思就是水尾村的地下水已经被污染了？那个土壤会不会被污染啊？那土壤要是被污染，那我以后种的菜也会被污染。那我还开啥合作社呀？我总不能卖毒菜吧？你合作社要合作的这些蔬菜种植大户，大部分都是水尾村的吧？对呀，万家庄本来地就少，你要提高产量，只能靠这个水尾村的地啊。哎，青兰啊，你不是让集团做担保，要办贷款吗？赶紧停啊！我都已经申请了。那咋办？不会又背山债吧？别急，李老师说了，铅污染是可以修复的，只是要查清楚污染源。哦，哎呦，你吓死我了！那就好，那就好。但是要查清污染源呢，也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你不容易，那也得查清楚啊，这个。是。你家要早点听我的呀，就没这么多事儿了。哎呦，何经理来了！来，何经理来，坐，何经理坐。坐这儿。严成大哥，你回来了，孩子怎么样啊？好些了吗？哎呀，基本上呀都好了，这还得谢谢你呢，何经理，真是感谢了。是啊，多亏了何经理，要不然我们大家还蒙在鼓里，啥都不知道呢。对。就是。别这么说，别这么说。何经理是俺把严成大哥叫回来的。大伙儿都慌了神，他们有经验，跟大伙儿讲讲。我们听说村里给大伙儿普查，大伙儿都是查查吧。我和严成后来查也血铅超标，就是大人通常
不是那么严重，症状也不是那么明显。但是这个铅毒在身体里时间长不排出来的话，也会很危险的，会造成很多疾病，可能还会得癌症呢。那怎么办呀？这怎么办？何经理，你说好好的井水咋就有毒呢？环境监测站的李老师说，造成井水污染的原因很复杂，要找到真正的源头，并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咋不容易啊？俺都弄明白了，它不就是那个山上的污水厂把河水给污染了，河水把那个地下水给污染了，这不很简单吗？但是上次严成大哥的案子已经排除了污水厂的嫌疑。那他排除了我也不认。哎，乡亲们，咱们说说啊，捋着河边走，就他们那个污水处理厂一个厂子，那不是他们厂，那还能有谁啊？对，就是。可是光怀疑也没有用，还是得有证据。哎，严成大哥，你记不记得上次打官司，关律师说过，这种官司是需要对方拿出足够的证据，证明跟自己没有关系。关律师是那么说的，那可是那些人最后不是整出了一堆乱七八糟的证据啊？那法官也信了呀。我给关律师打电话问一下。你说的情况我都明白，你真的想要弄清楚真相吗？当然，必须要弄清楚。要弄清楚真相，给那些受害的村民一个公平的补偿，并且消除未来的隐患。现在最好的办法呢，是提出集体诉讼。但是我比较担心的是啊，水尾村现在已经并入了万家庄，那些受害的村民，怕是会顾虑重重啊。这个工作我来做。我必须说啊，之前呢，因为严成案的败诉，接下来我们打这个官司可能会很不容易，而且就算是集体诉讼的话，我也不能担保就一定能赢。但是我相信啊，对方想要赢也会非常困难，因为他们必须要拿出非常确凿的证据来证明这一些血铅中毒的村民呢，跟他们所排出的污水的行为没有任何关系。毕竟在水尾村的上游，只有污水处理厂这一个最有可能的污染源。我必须要搞清楚这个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幸福啊，你想好了吗？真要这么做，会冒很大的风险，也会得罪很多人。秀玉，嫂子，你这么急着找我回来，什么事儿啊？你坐。是这样，我想做一件事儿，可能会得罪村里不少人，但是我仔细想过了，这事儿必须得做，所以也想跟家里说一声，万一以后有啥事儿，你们也好心里有个准备。当然，我也希望能够得到你们的支持。到底啥事儿嘛？我要带着水尾村的村民跟万家保健品厂打集体官司。是为了那个血铅中毒的事儿吗？打官司是为了找出井水的污染源。这事儿我支持嫂子。哎呀，你悄声的吧，又能找你了。幸福，我知道你是好心，我寻思着这事儿，你可得掂量掂量啊。我知道，咱们村里几乎每家都有人在厂子里上班，而且，如果真打起官司，可能对咱们全村的民宿都有影响。你既然知道，你咋还要这么做呢？爸，如果不找出真正的污染源，去除隐患，那以后怎么办？孩子们现在喝的井水有毒，那会不会以后吃的粮食有毒？那会不会种的瓜果蔬菜也有毒？说得对。如果这个污染不解决，那我的这个合作社也办了。就算合作社不办了，难道我们就不吃粮食不吃菜了吗？就算我们暂时不中毒，那小豆子他们这一代人怎么办？难道要吃有毒的粮食、有毒的菜长大吗？我们老了无所谓啊，孩子们路还长着呢。幸福就按你说着做。幸福啊，你看能不能这样？这一次啊，你就别出头了，
让他们自己去闹，你在后面出出主意就行了。你要让村里人知道了，你这叫胳膊肘往外拐。爸，要做我就要光明正大的去做，我还要去找万书记，要争取他的同意和支持。你张罗着那么多人跟集团打官司，还希望能够得到我的支持，这开什么玩笑？万书记，我觉得村里村民的怀疑也有道理。那你呢？你本人觉得有道理吗？有什么道理？花这么多钱，啊，费了这么大劲建这个污水处理厂，那是当摆设的，而且当初建厂的时候征了多少地，花了多少钱，闹了多少心，你不也清楚吧？我清楚，但是建了不等于用了。环境监测站的老师说，很多企业为了节省成本、提高利润，是会有偷排的行为。幸福啊，你可不能听别人瞎说呀！偷排这个事儿是要讲证据的，没证据那叫信口开河呀。说严重点，这是要承担法律责任的。幸福，你看上回啊，就为这个事儿，水尾村的李延成，不也为这事儿打官司吗？是吧？而且法院也给判了，这你知道的呀。这个我知道，可是一下子冒出这么多人生病，就不奇怪吗？万书记，咱抛开其他，就单从常识的角度去想，您就不觉得污水处理厂是非常可疑的污染源吗？咱们至少要先排除这个最显而易见的可能性吧。怎么就最显而易见的可能性啊？幸福，这个时候你能不能不添乱了？幸福，我理解啊，孩子生病你着急，我也着急，而且是我下令给水尾村的大人孩子做全面筛查，我也承诺了，医药费自费的部分由集团都给托底。现在已经到了评选创富村的关键时刻，咱们要有大局意识，好不好？我也希望咱们万家庄可以获得创富村的荣誉称号，可是我更希望这个称号可以名副其实。万书记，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有一天真的发现有问题了，怎么办？咱们今天挣多大的脸，到时候就会丢多大的人。再说了，和那些孩子们的健康生命比起来，一个称号，一个牌子，真的就那么重要吗？什么叫一块牌子一个称号啊？你知道那块牌子那个称号对咱们万家庄来说有什么意义吗？中国有句老话，纸包不住火，血埋不了人。一时的荣誉能够保证长久的富裕和安康吗？就算今天咱们把病治了，把毒排了，那以后怎么办？只要毒源还在，那以后谁敢保证不会继续中毒？行，幸福，我不跟你说那些没有用的了。反正你呀，你就到那个水尾村，你跟他们好好说一说，是吧？现在大家是一家人了，他们要是有什么要求，让他们尽管提，我尽量满足啊，就别打官司了。真撕破了脸，对谁都不好。怎么叫撕破脸？通过法律弄清事实，通过法律摆明是非，通过法律调解矛盾、解决纠纷，通过法律普及公平正义，这不正是依法治国的核心内容吗？万书记，您觉得呢？我这什么情况啊？啊，这何幸福这个村妇，她脑袋是不是被门给挤了？她呀，她没完没了的，她想要什么呀？她呀？我现在别的不担心啊，我唯一担心的，就是这个地下水的污染，是不是真的就是因为你偷排造成的？不至于吧？也没排多少啊。不，再说了，自从你说过之后，也没再偷排过呀。你敢跟我说你再没偷排过？你要是再没偷排过，今天会发生这么大的事儿？到了现在了，你怎么还睁着眼睛说瞎话呢？也就那么一两次，但这么长时间都过去了，就算是有点污染，你看这早就冲没了。你说冲干净就冲干净了啊？你现在哪句话是真的，哪句话是假的，我都不知道。你自己拉的屎啊，我拜托你自己把它擦干净，你别惹得我一身臭，否则我跟你翻脸不认人。放心吧，没事没事，没事最好。要真有点什么事，都完蛋。还是联系一下韩律师，提前做个准备。李奶奶，不为别的，就
就算是为了让您小孙子能喝口干净的水，您真的就不想搞清楚吗？怎么不想呢？但是现在万家集团给我们报销医药费，我要是跟你们去打官司的话，他不给我们报销怎么办？律师会代表您去跟他们协调的。律师跟我们非亲非故，他干嘛要帮助我们呢？他们就是为了挣钱，挣了钱，拍屁股就走人了。可我们呢，一代一代的在这儿住着，这个仇呢，一旦结下了，就不好解了。李奶奶，好了好了，我知道你是好心，但是我不会参加，啊，走。哎，李奶奶，你别走啊你！那咱们也走吧。哎，不是，这哎，我们也走，我们也走。我们先回去吧。回去再想想。何经理，我老公刚进厂子，我要是跟万家庄打官司，他丢了工作可咋办呀？他们无权因此开除你丈夫。那老板想开谁，不就是一句话的事儿？你们不能老想这个呀，别只顾眼前。如果污染源找不出来，那你这孩子的未来怎么办？就是。你容我再跟我老公商量商量啊！哎呀，大妹子，哎，别走啊！你看啊，翠儿啊，你再想想啊！你们别走！你看说好了，咱们开会商量这事儿呢。你们走。哎，那你们再想想啊！哎呀，你看，何经理啊，你别介意啊。我们村里的人啊，可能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他们想几天，应该能想明白的。就是何经理，哎。好像刘他独家的那个小孙子学前超标，俺回头去问问他，也许他能行。嗯，好。韩主任，你刚才那话是什么意思呀？之前盐城那案子咱们不是赢了吗？这次不是一回事吗？这看上去是一回事儿，但如果他们人很多的话，提起集体诉讼，那想赢就没那么容易了。这是什么道理啊？不管人多人少，事儿是一回事儿啊，啊，那法官判案还根据人数啊。要这么说，那我把工厂的工人全叫去，那我人更多。小安总啊，你先别急啊，我也没说这肯定会输，我只是说这次风险会很大。上次是一个村民起诉啊，我们的证据很容易就能驳回的，啊，毕竟是个体行为。但现在一下这么多人，那法官肯定会慎重。而且我们要证明这么多人生病都和我们的排污行为没有关系，那恐怕就不那么容易了。小安总，你还来干什么呀？我都要被你害死了。这个两位律师来了啊，我也过来打个招呼。小安总，哎，韩主任、何律师啊，莫总，你来的正好啊，我正好有句话想问一下两位。这话我之前问过一次，但是如果重新立案的话，按程序我得再问一回。有什么尽管问。请两位说实话，以前你们到底有没有偷排行为？就像是他们怀疑的那样。这个没有。我们万家集团这么大个集团，怎么会在乎那个一星半点利益呢？是不是？这个犯不上省点零钱。嗯，那就好，哈。啊，毕竟现在社会上这么干的企业不在少数啊，确实不是什么大事儿。哈，就是啊，我就是倒霉，碰上何幸福那个搅屎棍子，逮哪插一杠子。哎呦，对不起，何律师，我忘了你们是姐妹啊。哎，不过何律师啊，你能不能劝劝你姐姐啊，别什么闲事儿都管？你说那个水野村跟他有什么关系啊？你说为了别人跟自己人对立，对他有什么好处啊？我姐就是那样，凡事就认一个理字，就算我去劝她，她也不会听我的。啊，这个调解也是我们的职责范围，啊，莫总你放心啊，何律师一定会尽全力去调解，你们也不妨通过群众也帮着平息矛盾，让那个挑讼的知难而退
这官司啊是能不打就不打，毕竟大家伙都是一个村的人，是吧？和为贵嘛。我懂，我懂。当然了，如果这官司非打不可的话，那作为贵公司的法律顾问，我们也一定会全力以赴。但是有句话，我必须得说在前头，我不希望这半途再冒出一些我们不知道的事情，待会儿弄得大家手忙脚乱就不好了。不会，不会。行，那我们就开始着手工作了。也麻烦2位老总跟下面人说一下，我们可能得调取一些相关的材料。没问题。小何，那最近这几天你恐怕都得在这儿整理资料了。你索性回娘家住几天，一是离集团近，工作方便；还有一个，跟你姐见一面，劝劝你姐，别做那个挑唆的人。何律师啊，这个好好劝您姐姐啊，别的管闲事，对她没什么好处。也许你人生残破，也许失望让你沉默，还要勇敢地走，继续倔强的活。谁能阻止你用力去生活？也许理想已斑驳，也许命运略显坎坷，还要勇敢地走，继续坚强地活。谁能阻止幸福开出花朵？就算命运注定曲折，我绝不退缩，跌碎的梦再一次的重生。不登高山，不知天之高，不临深渊，怎知地之厚？别人说用全力拼搏，就算命运注定曲折，我绝不退缩，跌碎的梦再一次的重生。不登高山，不知天之高，不临深